秋高气爽，万里无云，有的地方还进行了停电。我们在这样的一个Australian Day 决定出去玩一下，耶！宝宝开心吗？开心吗？嘿嘿嘿，乐一个。开了开了，咱们到了公园之后，就有很多小朋友跟我们一起玩了，开心吗？宝宝，怎么走？跟爸爹说。开门了。老板的。
啊，就是我，对，模范老公，啊 ，Max 外婆，哎，真显年轻。我也觉得。是。Max 对我说了谢。说谢，说谢，是谢霆锋吗？小庆，小庆，好玩啊，叔叔在这儿呢，要跟叔叔玩吗？猫姐是哥哥。I'm watching you, you are watching me. 我试过多少方式假装已经忘记。My baby, let it go. 我们去过的每个角落，像寄托了我们，也像过了失去的生活的每个片段。叫我如何删减？我根本想不到，我们最后只能对生活做到叛变。是因为你才让我 down， 因为你才让我 real， 因为你才让我变得更加强壮。可为什么现在的你比我还懦弱？就是因为你的坚强才让我没错过。当我拿到我的第一笔演出费，你说没错，只有站在舞台上的我才最有气魄。I never give up。哪个是奥利啊？哪个是你妹妹？我内心变大，也让我能够不后退。我找到一个最佳的角色，但很受累。但希望你看到我的时候不算是土累。我像是一匹迷途的千里马，遇到你像伯乐一样给我力量，让我重新认识自己。就像是当初割破手腕，热血时间后，突然觉得生活充满意义。Never forgot the I feel like a dream. I'll be there. 哎，老弟，看这是谁？这是哥哥。哎呀，老铁，看那个哥哥，过去找哥哥玩呀！舒缓的坡度来说，舒缓的坡度，耶耶耶耶耶耶！耶，对了，这个对了，130。来，再来，进行一个舒缓的坡度。什么叫做舒缓的坡度？把老皮。习惯了没有你的时候，每当我千疮百孔，轻柔的停步在那里。求求，这边有点太陡了，可以吗？像是好朋友的感觉，不相爱，你又为何总在我迷茫时出现？只有你 ，Even my turning gray，Everybody went away， 你让我渐渐学会。项目，玩你妈去！你妈在那边玩那些更好玩的项目。开始跑起来了，终于开始跑起来了。小姐，看这个，一会儿咱玩这个呀，妹妹也在玩啊。啊，麦克，哎，逗号。啊，妹妹，这是妹妹啊。
玩这个呀，宝宝。叔叔可不可以玩一下？叔叔可以玩吗？叔叔可以玩吗？叔叔玩好吗？叔叔拿走了哟。啊，叔叔不能玩吗？那叔叔还给你吧。那我叔叔又来了，叔叔又来了，可以玩吗？啊，嗯。